谢谢各位评委老师。我今天试讲题目是声音的加工。下面开始我的试讲。上课，同学们好，请坐。同学们，老师今天给大家带来了2段关于快乐校园的音乐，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吧，看一看其中到底有什么不同之处呢？音乐已经播放完了，谁能来说一说你的感受？好，来，你来说。他说呀，他听到第1段音乐里面是一首完整的音乐，而第2段音乐是直接从副歌开始的，应该是在第1首音乐的基础之上直接剪出来的。俺说的非常的清晰，请坐。那么这是怎么来进行剪辑的呢？利用的又是什么样的软件呢？这节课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一下声音的加工吧。同学们，其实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采集到的声音素材，通常需要进行一定的加工。常用的声音编辑软件有 Windows 的录音机、Goldwell 等等。大屏幕当中呈现的呀，就是 Goldwell 的操作界面。下面我们就来看一看如何利用 Goldwell 软件对声音进行剪辑。同学们，声音的剪辑通常包括删除、剪贴声音片段等等。通过声音的剪辑，可以实现重组声音的顺序，把若干段声音连接成一个声音文件。那现在老师就给大家来演示如何对声音进行剪辑，大家一定要仔细的进行观察呀。老师已经操作完了，谁能来说一说老师是怎么操作的？好，来，最后那一排的男孩，你来说一说吧。他说其实很简单，首先选取其中一定长度的片段作为编辑区域，单击复制按钮，然后新建一个文件，单击粘贴按钮，将刚才复制的那部分音乐粘贴进新的文件之中，再进行命名就可以了。同学们，现在可以进行模仿练习，并且可以试一试删除和剪贴声音的一个片段。老师看到大家都已经完成了。现在呀，老师来播放另一段音乐，大家来听一听，看一看这个跟刚才自己的音乐有什么不同之处呢？好，老师已经播放完毕了，谁来说一说？来，第2排的女孩，你来说。她说她听到音乐是从无到有的，从弱到强的。没错，那这又该如何进行操作的呢？现在请大家来结合教材，利用8分钟的时间，前后4人为一小组，看看如何为音乐添加淡入和淡出效果，以及音量的控制吧。同学们，现在开始吧。老师刚才在巡视的时候，发现每一个小组都在认真的操作，非常的不错。时间到了，哪个小组代表想来说一说？好，5号小组代表，你来说吧。他给我们演示完成了如何添加淡入效果。其实操作很简单，就是利用把音乐文件的开头约3秒部分设置为编辑区域，单击工具栏上的淡入按钮，并适当调整淡入的幅度，就可以完成淡入效果了。
其实淡出效果的操作是非常类似的，相信同学们都可以举一反三的完成淡出效果。同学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呀，我们一定都听说过解说音乐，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当出现解说的时候，背景音乐需要降低，当解说完毕之后，背景音乐需要恢复到刚才的音量。其实这种情况可以通过控制音量来进行实现。那到底怎么操作呢？8号小组代表，你来说一说。他说呀，可以通过调整背景音乐的曲线就可以了。那同学们，我们已经学会了声音的剪辑以及添加特殊效果。现在老师再给大家播放一段音乐，大家再来看一看这里又有什么不同之处呢？音乐已经播放完了。好，来，第一排的女生，你来说。她说她发现这个音乐是将校园风采里的解说音乐和背景音乐融合在了一起，做成了一个音乐。那该怎么进行操作呢？现在就给大家5分钟的时间，先阅读教材，然后自主探究，看看怎么才能够完成声音的合成的操作。大家开始吧。老师发现每一个人操作的都非常的好。时间到了，现在就请这位男生你来说一说。他发现其实挺简单的，就是先复制解说文件的整段声音，然后在背景音乐准备合成的起始位置单击混手按钮，就可以完成相应的操作了。这位同学讲解得很清晰，来，请回。同学们，通过这一节课的学习，相信大家都学会了如何对音乐进行加工。现在请大家为快乐的校园当中的其他解说配乐。老师看到大家完成的很好，很不错。课堂已经接近尾声了，谁能来说一说这一节课大家有什么样的收获呢？来，这位女生你来说。她说这一节课呀，学会了对声音进行加工，比如剪辑、添加特殊效果、声音的合成等等，而且感觉信息技术的作用非常的强大。看来这位同学的收获非常的大，来，请坐。那在下课之前，老师要给大家布置一个课后作业，也就是预习下一节课。本节课就到这里了，同学们下课。我的试讲到此结束，感谢各位评委老师。